继续怎么假设？我要种什么？种花生跟稻米。好，那请问你怎么假设？一开始谁 A 谁 Y？ 稻米 ，OK， 好，假设。我种水稻 S 价，那花生就怎样？Y。有时候我们在解题的时候，其实最后那句话就是重点。你看它最后这句话，请问你稻米跟花生各种若干架，所以它要种2种食物嘛，所以就讲一个是 S， 那另外的就是 Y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开始列式了。我们昨天有用表格的方式的啊，所以这是种水稻的。这种花生的，好，第一个我有土地的限制，对不对？第二个有什么限制？资金的限制。第三个我要获利，我要赚钱。好，那你想说老师为什么你可以写出这3个？因为刚好题目看完之后，我有看到几个重要的叙述。第一个叙述是我的土地有限制啊，因为它有几甲。总共才6甲，然后每一期的产量也固定，哦，种稻子的产量固定，种花生的产量也固定，然后呢，成本呢，就是它的资金也固定了，然后它的获利也有了。好，那它现在呢，我们要开始列式了哈。第一个，我要种水稻跟种花生，种水稻是 S 甲，种花生 Y 甲，所以土地，水稻是 S， 花生怎样 ？Y。好，这有一个限制，什么限制呢？我土地总共几甲？6甲，这是6。好，资金呢？水稻1甲的话要多少钱？每一期的成本是多少钱？每一甲多少？8万元，对不对？水稻8万，应该是想把资金改成成本好了哈。我要花去我的成本8万元，那花生呢多少钱？2万。好，决定我的资金有没有限制？几万元？24万，24万。好，接下来我种好之后是不是可以卖掉可以赚钱，对吧？好，那个花生等等水稻哈，水稻每一期的产量是几公斤？每一期的产量，水稻1期产量多少？8000公斤。可是我种了8000公斤，我可以获利多少钱？1公斤换多少钱？水稻换多少钱？30。再看一遍这边啊。这个8000是我种水稻每一甲能够获得这么多的钱，然后这么多的公斤，然后1公斤可以卖掉多少钱？30元，对吧？但是我水稻种了几甲 ？X 甲，所以这里再乘以 S。同理，花生呢可以赚多少钱？2000公斤，花生有2000公斤。好，1公斤可以卖多少钱？70元。我种了几甲？Y 甲。列出这样的一个条件出来。好，我列个表格列完了，接下来我要写不等式。不等式第一个我的限制呢，只有土地跟成本有限制，是不是只有这2个有限制？所以第一个我得到 S 加 Y， 就是哈 S 加 Y， 2个土地加起来可不可以超过6甲？不行，所以要小于等于6。那资金呢？8万、2万、24万，我们用万为单位，8万。2万24万，所以8S 2Y 限制，资金可不可以超过24万？不行，所以要小于等于多少？24。好，再来 ，S 要大于等于0 ，Y 也要大于等于0，因为土地可不可以种出的？不行吧？所以在这边我列出了土地的限制，我的资金的限制。好，接下来第一个我的2元一次的不等式我列出来了，接下来你要做什么事情？找什么函数
第二个步骤找什么？目标的函数，对不对？就是利润的函数。好，我利润函数应该怎么写 ？FS1 获利，这就是我的获利。8000乘以30，多少？8324万。这是我卖水稻可以赚的钱，加上我卖花生可以赚的钱，2000乘以70，724，所以是14万。这是我的获利。这个获利他说要找什么？最大最小？最大值。我获利要最大，所以要找最大值。好，列完之后，两个限制条件目标函数列好了，你就开始画图。好，这一个地方就是我们要先找那个直线出来哈。第一个是例 s 加 y 等于6，好，取 sy 的截距点 s0 y6 y0 s6。第二个8s 加 y 小于等于24，那我就例，我可以把它约分，约完之后是多少？4s 加上 y 等于几？除以2的话，4几？12。好 ，sy 找接近 s 等于0 ，y 等于12，y6等于0 ，s 等于3，3、6、12。好，那我们可以分成4个单位哈 ，s 分 y。第一个单位是3，3、6、9、12，3、6、9。好，第一个 s 等于0 ，y 等于6，3、6留在这里 ，y 等于0，s 等于6，3、6留在这里。拿出第一条直线。这个是 s 加 y 等于6的直线。好，从这个地方往上看，右边大于，左边小于，还要大于还是小于？小于，所以是这个区域。好，先画大概的区域就好哈。第二个 s 等于0 ，y 等于12，3、6、9、12在这里 ，y 等于0 ，s 等于3在这里，所以这两个画下来。这是第二条直线，这条直线写成 s 加 y 等于12。好，一样取小于，所以这个方向，这个斜线区是我要的。所以我们画出来的时候，我斜线区有1、2、3、4个顶点，这个区域画出来是我要的。所以这是很明显我们的可行解的区域，我画出来了。好，这几个点坐标我把它写一下。这个点坐标刚讲是06，这个点坐标是30。那这两点的坐标，这是两个交点，对不对？交点多少？多少？2个。这交点多少？2跟几？2跟4。好，所以这个点是多少？00要不要找？不用，你都不中的话会不会赚钱？不会，所以开始找我的目标函数 FSY， 然后等于24万 S 加上14万的 Y。好 ，SY 第一个06，第二个24，第三个30，所以这里带进去84万。好 ，Y 等于6嘛哈，带进去84万。那 S 等于2 ，48万再加上48，然后4乘以14 56，所以多少？80分之104万。好，第三个呢？30 72万。好，你发现哪个最大？这个值是不是最大的？所以答案怎么写？来念这个听，种什么？种水稻几甲？2甲。种水稻2甲。花生4甲。获利多少钱？104万。
题目问的是什么呢 ？OK， 来，注意看一下啊，刚刚那个议程有提到一件事情，他说这个获利是不是应该扣掉成本？是不是应该扣掉成本？好，获利应该扣掉成本没有错。那题目里面他问你水稻跟花生各中几甲，他问的是要中几甲，所以一个是中2甲，一个中4甲，有没有问题？没有问题吧？那这里的获利应该是写说，可以赚104万元。我们不写获利了哈，可赚的。可赚的104万元。那如果你要把真正的一个净利然后找出来的话，那就要扣掉你的成本。所以学到成本是1甲是8万，那花生1甲是2万，所以你可能要再扣掉8万乘以2，然后还有2万乘以4，那真正的才是你的获利。那我们大概如果你说呢，他问你的是花生、水稻种几甲，那我们就可以用这样方式来呈现就可以了哈。这第3题的题目。